家好，我们是 OCPA 演唱组，春年到了，我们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。还有我呢，我也给大家拜年了。哎，你来干什么？来演出啊。你也想演出？不可以吗？我们观众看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说他行吗？瞧，观众的眼睛是雪亮雪亮。嘿，黄学明，你人气还挺高啊。今年是蛇年，我们每个人要说一句带蛇字的话。再难不倒我。好，我先来。金蛇贺岁，欢乐祥瑞。金蛇冲天，步步升迁。金蛇不语，年年有余。金蛇狂舞，阖家幸福。嘿，行啊，好好好。今天晚上呢是 OCPA 的春节晚会，我们准备给大家唱《踏雪寻梅》，你会吗？会会，我都练好几遍了。好，会唱就好。待会儿啊，我们几个一人一句轮着唱，好吧？踏雪寻梅讲的是古代有四个赶考的秀才，他们骑着心爱的小毛驴儿，在雪地上突然闻到了阵阵梅花的香味儿。一会儿啊，我们要把这种喜悦的心情唱出来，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在演唱之前呢，有一段骑驴的动作，会骑驴吗？会，我经常骑。哦，那好，那我们先来演示一下吧。好，音乐起。驾驾。哎哎，停停停停，驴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干嘛呢你？不是骑驴吗？有你这么骑驴的吗？我们那都这么骑。哎呀，我说啊，你不要把生活中的全部搬到舞台上来。我们现在是舞台表演，要有艺术性，有美感，懂了吧？好，重新开始，待会儿像我们三个一样 OK， 正式开始。好，音乐起。雪霁天晴朗，那梅处处香，响叮当，响叮当，响叮当。好，我在平谷阳，伴我书山青云，共度好时光。没了？没了？我就唱一句。一人一句，轮着来的。不是，我要唱歌词的，我歌唱的蛮好的。想唱歌词？对，要不我们换一下，你来唱响叮当。好好好，你站这儿吧。人长得蛮漂亮的，其实好少，让他唱响叮当就唱响叮当。我们再来一遍，我唱歌词。好好，让你唱歌词。音乐起。小果你和响叮当，响叮当，响叮当，响叮当。桃花开的平谷阳，伴我书山青云，共度好时光。我怎么又唱响叮当了？轮到你唱了呀。是不是你多唱一句？没有啊，他唱完我来唱，我唱完以后再轮到你啊。要不然就是你多唱一句。我没有。不要以为你是会长的太太就可以多唱一句啊。那个我们再来一遍。好，再来一遍就再来一遍。好，老师音乐起。好花开的平谷阳，伴我书山青云。
就不信了，我站第一位还唱不到歌词，我都唱三遍响叮当了。哎，那个，我们再来一遍吧。哎呀，我看他是唱上瘾了，再来一遍就再来一遍吧，最后一遍了啊！准备好了吗？音乐起。雪霁天晴朗，腊梅出故乡，骑驴把江过，铃儿响叮当，响叮当，响叮当，响叮当。啊，花开的景姑娘，伴我驰上千云，共度好时光。谢谢大家，再见，再见。这个也太过分了吧！你响叮当。